春天像个害羞的小姑娘，遮遮掩掩，躲躲藏藏。我们仔细地找啊找啊，小草从地下探出头来，那是春天的眉毛吧？早开的野花，一朵两朵，那是春天的眼睛吧？柳枝吐出点点嫩芽，那是春天的头发吧？解冻的小溪，叮叮咚咚，那是春天的琴声吧？小鱼翻动点点清波，那是春天的音符吧？筑巢的燕子叽叽喳喳，那是春天的欢笑吧？春天来了，我们看到了它，我们听到了它，我们闻到了它，我们触到了它。它在柳枝上荡秋千，在风筝尾巴上摇啊摇，它在新雀露天嘴里。